我50年代生到的，50年代是地地道道的成都本土人。哪位原汤抄手？这。我们店名就叫小明堂担担甜水面，就是以甜水面为主打，包括传统的一些地道的老成都的小吃，比如说担担面，比如说凉粉儿。主要优势就是甜水面。只要说到有甜水面的地方，我们基本上都去，很自信的说，我们比他们好。甜水面我们完全是手工制作，每天用我们的这个师傅进行手工制作。就只有面粉和盐，盐是有起筋道作用。手工甜水面的好处就是啥呢？它一定是要有劲道，要有弹性，是要有嚼劲。那就现在你看那种拼的蛋呢，这种，然后等一下等个10分钟再抓2道，抓了过后它就没得这些，它就很光滑了。这个过程当中哈，我们要求就是5毫米到7毫米之间，然后把它切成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方形。少了油它就不会立起了。然后这个面看到分量不是很多，但是呢，它其实是非常填肚子的。成都甜水面的一个最大特点就是它的口味是一个复合味，有甜味，有酱香味，还有辣味。这个呢，就是其他一般的这个面食后头所不具备的。这种味型是在全国来讲应该独一份儿。我们可能和几十年前甜水面有一些区别，我们主要在糖味的配方上做了一些调整，在口味上我们增加了一些带有香味的小料，做了很多这方面的改良，比一般的传统甜水面口味更丰富。小明堂这个店的甜水面，或者说我们其他的传统小吃，和老成都的地道的味道，我觉得非常非常接近。这个也是我们有很多回头客的原因。成都的几个别的名小吃，晓得不？好吃嘎，好吃。我很喜欢吃甜水面，老成都的味道，我们吃得出来的。全成都最好吃的甜水面。做成都小吃，岁数年轻的很多人，他为啥子做不好或者不愿意做哈？从小的时候他就没有接触过地地道道的成都小吃，所以他的口味上就存在一种偏差。所以说，我们觉得我们现在还有一个好像责任或者任务，就是要把真正的传统的这种好的老成都这个味道能够奉献给大家。同时呢，通过这个自己的努力哈，等于把这个能够希望能够让更多的成都市民，乃至于让外国人能够知道我们成都小吃。